乔乔，你帮我上药吧。我这是为你好。你想啊，若是别人发现我受伤了，你肯定受连累。我这药消肿去瘀很灵的，一涂就见效。嗯，你可想好了？真要我为你涂药？活该！舒服！哎呦！舒服！你就是这样装疯卖傻，用玩世不恭的嘴脸来保护自己吗？你猜对了。其实我英明神武，满腹筋骨，怎么样？崇拜我吧？怎么说呢？如果人经常装傻，时间久了就会变成真的傻子。乔乔，女人呢，还是温柔可爱一点好。你怎么总是咄咄逼人呢？我已经很控制我自己了。那如果不控制呢？你可以试试看。恭迎太子殿下，皇上已经在大殿了。乔乔，来，我来扶你。不用了，太子殿下，我自己走。啊？哎，乔乔，你看我这眼睛是不是好多了呀？我就说这药很厉害，就是不一样。走，本太子带你去见见世面。走。太子，请。好好好，那你跟着我啊。乔乔，你们大卫就是这么欢迎远道而来的客人的啊？这种花枝招展的香艳阵仗，跟太子你很相配。有美一人，宛如清扬，邂逅相遇，与子偕藏。你看看他们，个个庸脂俗粉，岂能与乔乔相媲美啊？太子，您的眼睛可刚刚好。走吧。大梁太子萧策参见陛下。卑职参见陛下。免礼。谢陛下。楚教头为何在此啊？启禀陛下，卑职受命随行保护萧太子。哦，没错，楚教头负责保护，只不过有一点不好。什么不好？楚教头把我伺候得太好了，日后若是没有他的侍奉，我会不习惯的。萧太子果然是风趣幽默，总不会是在这里流连忘返吧？萧策过得很好，在这儿比在家过得好。哦，那可不行啊！你父皇知道了会找朕的麻烦的。此次大卫和大梁和亲之事，朕很重视。方才太子进殿也都看见了，那些华服女子呢，可都是达官贵人的千金，任你挑选。陛下，萧策的婚姻大事还需我父皇做主，且此乃和亲，事关两国大计，萧策更不敢擅自做主。但萧策倒有个中意的人，想求陛下赐予萧策做贴身侍卫，还望陛下成全。哦，是谁啊？就是他，萧齐营教头楚乔。干什么？要你啊。疯了吧你？
楚教头是吾皇不拘一格选拔的女官，若是送了太子您，恐会使我大魏臣民质疑朝廷的求贤之心，还望太子体恤。站住！叫我。当然是你。见到父帅，这个态度。宇文副帅。我让你走了吗？找茬吗？胆子好大，和我这么讲话。你是记性不好吗？我好几次差点干掉你，跟你这样说话很稀奇吗？今时不同往日，攀上了那个太子，你就不把我这个上司放在眼里了是吗？一直没放在眼里，跟那个白痴没关系。我攀上大梁太子，你嫉妒啊？嫉妒你去找他呀，你长得也挺好看的，说不准他能看上你。你就是楚乔，大殿上看不清楚，抬起头来，让本宫好好看看你。楚乔，你娘来不了了，你赶紧去金家，我们现在已经被包围了，你必须听姐姐的才能活命，知道吗？你答应我，一会儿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不能出来，知道吗？把这小美妞给我送红帐去，做奴婢，好好犒劳咱们。本宫看你很是亲切，好像我曾经的一个故人。人有相似，怕是娘娘看错了吧？你知道洛河吗？不知道。本宫就喜欢听这些江湖故事。洛河是一名女子，气质却不输男子，巾帼枭雄，令人神往。本宫知道你也是一个才艺惊人的女子，并觉得你们很相似。多谢娘娘夸奖。你是哪里的人？荆州城荆家的孩子。既然是荆家的孩子，那为什么又姓楚呢？因为我是后来被荆家收养的孩子。至于为什么姓楚，我失去了记忆，以前很多事情都不记得了，只是后来跟了燕洵世子，便想抛弃过去，重新开始。你的武功是谁教的？说起我的武功，宇文府的宇文月公子算是我的师父。你这个小姑娘啊，真是与众不同。本宫看你很是亲切，以后要常来宫中走动，陪本宫说说话。来，起来吧。多谢娘娘。
爬楚。爬楚，你怎么进宫来了？蓝淑仪叫我进宫的。蓝淑仪？嗯。你认识她吗？不认识。你退下吧。诺。阿楚，上次蓝淑仪听你说话，我就觉得奇怪。她这个人心机很深，而且非常的冷淡。才三年，就成为了父皇身边最得宠的妃子，还生下了皇子。我悄悄和你说，据说她是宇文怀的人，是宇文家在府外的庶出女儿，但没有上过族谱。宇文怀的人，宇文怀恨你入骨，他的人怎么可能帮你啊？阿楚，你是要出宫吗？我送你啊。哦，不用了。反正我也没事儿，就送你吧。哎，阿楚，在郡中没人欺负你吧？没有。有人欺负你的话，就跟我说。不能自己一个人强忍着，我去给你出头。你那么厉害啊？那当然了。哥，楚乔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回公主的话，是蓝淑仪召楚乔进宫的。川儿，父皇召燕洵进宫，是又有什么事儿吗？哥哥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今日。父皇给燕洵哥哥赐婚了。赐婚？嗯。和谁啊？你猜。看你这个反应，不会是你吧？就是我。十日之后，我就要跟燕洵哥哥大婚了。十日？嗯。要不要这么着急啊？因为燕洵哥哥马上就要回燕北了，父皇想让我们两个在燕洵哥哥回燕北之前完婚。哥哥。我马上就要去燕北了，你以后就见不到我了，你会不会舍不得呀？你又不是一辈子都不回来了。再说了，我可以去燕北看你啊。也对，我听燕洵哥哥说，燕北特别美，天高云阔，青草万里。等你来燕北的时候，我好好招待你哦。哼，还没去呢，就把自己当这儿的主人了。行，哥哥先谢谢你了。啊，对了，楚乔，婚期将至，时间太紧张了，我有好多事情还没有做呢。你在燕洵哥哥身边待了这么多年，你一定很了解他，他喜欢什么，讨厌什么，你都一一告诉本公主。要不然这样，我去跟七哥说一声，这几日让你来宫里帮我准备大婚的事情。这些事情阿楚不懂，他做不来。怎么做不来了？都是女儿家。再说了，楚乔这么能干，一定可以做好的。楚儿，你的宫里有那么多的女嬷嬷，你要阿楚干什么呀？这样，我把我宫里的人也全都给你，行吗？不是，你呀，好好的陪你燕洵哥哥聊聊天去，我们两个就不打扰了。嗯。哦，世子、公主，楚乔先告退了。走了。阿楚，你要是心里特别难受，想哭就哭吧。我哭什么呀？燕洵要成亲了，你心里能不难过吗？他早晚都要成亲。只是在这个时候，我有点惊讶。你不是喜欢他吗？他是世子，我只是个庶民，我们之间没关系。那这么说你不喜欢他？不过，你对他可能没有男女之情，可他喜欢你是真的。你看他刚才那个样，都快把川儿给吃了。哎。也就是我这个妹妹傻，看不清楚状况，非要嫁给他。
不过话说回来，你不喜欢他，你为什么要留在他身边一直照顾他辅佐他？这也说不过去。因为我们是同一种人。嗯，算了，跟你说了你也不明白。切，故弄玄虚。不过你不喜欢他，那我岂不是就有机会了？阿楚，那你喜欢我吗？怎么，你喜欢我啊？那你跟我说说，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感觉啊？啊？这喜欢就是我看见你。就是我看见他的时候吧，心里心跳就会加速，脸就会红，想跟他说话呢，又不知道说什么他会开心，然后看不见他的时候，就会特别特别想他，想到饭也吃不下，觉也睡不着，连做梦都会想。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我怎么觉得你说的像生了重病啊？真的，就像生病了一样。我觉得这个就是相思病。我一猜你就要跑，我不让你跑，你先告诉我答案。你先放开我。我不放。你放开我。又生气，你别老生气嘛。每一次都这样。